地。月下清歌本间无随风起，阴晴明月秋风意。写下小小的诗句，大大的传奇。欢迎各位青年演员，我们也有请各位和我们现场的朋友们打个招呼，做个自我介绍。Hello， 大家好，我是程潇，在《大梦归离》中饰演的是裴思静。Hello， 大家好，我是演员林子夜，在剧中饰演白酒。大家好，我是演员徐振轩，在《大梦归离》中饰演英磊。大家好，我是严，在《大梦归离》中饰演黎伦。大家好，我是演员赖伟明，在《大梦归离》中饰演裴思恒。再次欢迎各位的到来。那么借着文荣奖的机会，也希望各位能够向我们现场和正在线上观看直播的朋友们再来推荐一下《大梦归离》，好不好？来，请用你们独特的方式吧。那我就用剧中裴思静的口吻来推荐一下《大梦归离》吧。没有，在想，来。大梦归离，今夜我依然在这里等你。接下来谁来？大梦归离非常好看。大梦归离好吃好看又好玩，快来看大梦归离吧。让我来看看是谁还没有打开大梦归离。大梦归离，等你入梦。谢谢，谢谢，谢谢，再次感谢各位独特的方式推荐这部剧。当然我们也期待着更多的朋友能够关注这部剧。是啊，看到他们我觉得有一种穿越的感觉呀、也祝福你们从横店出发能够不断的穿越，有更新的创造。横店出品必定清品呢、祝福你们啊，加油。好，再次祝贺，谢谢，谢谢各位来到文荣奖，谢谢，请回席落座。第10届文荣奖首席战略合作伙伴中国工商